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iss You。这次要带大家去看的是纽西兰必去景点第一集。首先要带你们来看的是 Whakapapa Village 附近的景点。沿着步道一直往前走，就会看到塔费瀑布。塔费瀑布是东格里罗国家公园最小的景点之一。有一部电影《魔戒》就是在这里拍摄，大家也叫它为咕噜池。这里的水清澈到一个不行，非常推荐大家到此一游。来，跟我一起走进东格里罗国家公园旅客资讯站。资讯站的装潢就像一个温馨的小木屋，这里还有介绍火山和火山石的行程。资讯站里面的假人都是展示最早期的滑雪装备。我们再往下一区环境生态区前进。你们现在看到的是负鼠，英文名称 Possum， 在纽西兰负鼠是属于有害动物。我是第一次摸到负鼠的毛，感觉很特别，因为它的毛非常的粗糙。最后还有小型纪念品区，有提供各式各样的纪念品哦。在这里可以得到很多游玩资讯，大约可以逛15分钟左右。准备上车往北岛最大的滑雪场前进。Jamendo.com